今天让我们一起来品尝一道美味的西餐。首先准备两块新鲜的牛排，撒上盐和黑胡椒，将它们用黄油煎至两面金黄，焦香诱人。黄油的香味和牛排的鲜嫩口感完美融合，让人垂涎欲滴。加一些新鲜的蘑菇、小番茄、迷迭香，牛肉七成熟取出，其他的小火继续煎15分钟，再加一些其他你喜欢的青菜，将意面放入锅中，加入足够的水，一点橄榄油和盐，煮至软硬适中。将煎好的青菜与煎好的牛排一起装盘，黄油煎出的牛排鲜嫩多汁，再用剩下的油炒点番茄虾仁，加些黑胡椒、意面调料或者番茄酱，再将煮好的意面倒入锅中，将意面装盘后再撒上一些干奶酪粉，色香味俱佳，让人垂涎欲滴。浓郁的意大利风味与新鲜的食材完美融合。